虽已是年末寒冬，但当阳光透过云层洒向大地时，感觉万物又开始慢慢恢复生机。阳台上的植物即使不茂盛，也依然散发出可人的芬芳。我家这盆薄荷已经生长3年有余，可赏更可食。调和一杯莫吉托，大脑分泌出的多巴胺促使嘴角不停上扬。3年了，似乎终于可以出门喝酒蹦野迪了。然后我阳了。